不用焊接的柜子灯你见过吗？采用灯线分离设计，插拔式的杜邦水晶头，即插即亮，不用焊接就能安装，真的太方便了吧！而且搭配的是一灯一剪光源，型材与灯带随意切随意剪，用多少裁多少，发光均匀，无任何暗区。另外，型材面罩还可以两用，可以正插正面出光，也可以斜插斜向出光，根据自家情况来调节。开槽1公分，深1公分，搭配专用卡扣固定，安装维修都方便。如果想触摸开灯，就用触摸感应头，摸一下开灯，再摸一下就缓慢关灯。也可以长按调节亮度，调亮调暗都没问题。如果想手扫感应，就用手扫感应头，扫一下关灯，再扫一下就开灯，效果是这样的。这样的柜子灯你们喜欢吗？